央视新闻，中美商务部长会面交流，同意建立经贸沟通渠道。从密连接现在又推到还才刚刚建立渠道，脱钩啊，够那个漂亮国喝一壶的啊，倒霉就去倒吧，你们倒了大霉了。不过呢，谁钱多谁抗得住是吧，他们有100亿，他们就脱钩倒霉，他们还可以剩50亿啊，剩10个亿啊，剩1亿是吧。我们这个就是手停脚停口停的人，我们就不怕是吧，减肥了嘛，刚好吃的都肚大脑肥的，肚大脑圆的，减肺，我就200斤，我估计很快就可以减到100斤出头，挺好的嘛，长寿了，不错，不怕，哎，谁怕你们，来吧。